用水墨为画，以丹青色彩为辅的中国画，称为水墨丹青国画。水墨丹青可以形容景色的灵动之美，也可以来雕刻岁月的不停轮回，如行云流水。由蒋英、素凤演唱的《水墨丹青》这首歌，以笔墨言字，丹青传情，诉说出难忘的时光。今天我与曹永春在网络上合唱这首歌，希望给大家带来轻快赏心悦目的感受，请欣赏。